遵命，女王陛下。似乎有人过来了，是谁在那里？哇，真的是女王陛下，真高兴在这里见到您，我可是找您很久了呢。埃里的小精灵为什么会在这里呢？金龙女王还好吗？恶魔袭击了金龙女王，精灵们目前的处境非常糟糕。我路过这片海岸的时候，见到了凯撒琳女王号，便猜到是您回来了，这真是一件令人振奋的消息。我正是为了调查父王的死因回来。事情发生得太快，我还不知道事情的真相如何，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为了稳定局面，肯达尔元帅和格鲁将军在主持大局。不过敌军来势凶猛，我希望您还有足够的兵力来应付当前的问题。是的，埃里被攻击的同时，地下城的部队向艾拉西亚发起了偷袭。老国王意外去世，现在的艾拉西亚一片混乱。我想我现在需要一艘新船，我会在沿途征召新的部队。当然可以了，接下来就让我来带路吧。告诉骑士们，我们要出发啦。不要忘记通知待命的奴手。我们出发吧。英勇的皇家骑士，消灭敌军。战斗中释放英雄法术可以影响战局，释放法术需要消耗魔法。现在试试使用大地神剑攻击敌人。除了叛国，无所畏惧。说前面有一传我命令，集合部队，我们去攻下这座城堡，这里也许会成为我们临时的补给点。女王陛下，快看，那里有我们失散的部队，他们遇到了麻烦。加速前进，快去帮助他们。已经攻破了城墙，小心，那是什么？尝尝艾拉西亚的愤怒吧！竟然碰到这种怪物！女王陛下，太好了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来的正是时候，马上加入战斗。尝尝艾拉西亚的愤怒吧！这是一场艰苦的战斗，多亏了僧侣的出现，挽救了战局。让战场上的军队毫发无伤是我的使命，女王大人过奖了。女王顺利攻下了第一座城池，正如安斯特书中的预言，拯救世界的英雄降临了。我们将从这里开始拯救艾拉西亚，解救我的。是的，女王，但是敌人非常强大，我们也需要招募更多的军队。去祭坛中碰碰运气吧。
暂时可以招募到更好的兵团，这次是免费的哟。点击世界，去开启新的冒险吧。点击目的地，女王就会移动到这里。点击战斗，试试刚招募到的兵团威力吧。点击兵团按钮，选择一个兵团吧。点击这件装备，点击进阶，再试一次。做得很，尝试吧。糟糕，我们少了一个进阶。我知道有个地方可以，就在这里。这个会说话的大树有不？去碰碰运气吧。宝石拿到了，我们快点回去吧。好了，还剩下最后一个了，去看一下刚刚努力的。现在可以进阶这个兵团了。来一场新的战斗，体验一下兵团进。女王，前方发现一座城堡，挡住了出海口。没有人能阻止我返回艾拉西亚，攻下这座城堡。谨遵您的命令，女王陛下。攻下这座城堡，前往新大陆吧，去让这里的守军得到教训吧。弃城而逃，要紧，时间紧迫，谨遵您的命令，女王陛下。搜集足够的星星，我们去强化下一个兵团吧。枪兵兵团已准备就绪，将他们编，把他们召唤出来吧。这里有一些经验药水哦。使用药水就可以获得兵。新加入的兵团需要升级才能更强大。点击兵团卡牌，点击升级，把刚刚得到的经验通过合理的布阵来让枪兵发挥。在这里进行布阵操作，把枪兵布置到这里吧。布阵完毕，是时候检验您准备好开启新的旅途了吗？女王，船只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我们已经逗留得太久，王国的人民在等待，终于可以去新的大陆了。女王万岁！我相信我们一定能够拯救艾拉西亚，我手中的利剑会带领你们扫荡前进的道路。将士们，出发！我们已经成功地登陆了，终于回到艾拉西亚了。军队已整装待备，女王陛下，请继续前进吧。
军队以整装待备，继续前进。